慢镜头。一看就是经常走红毯的明星，故意放慢速度，博取媒体的眼球。正常。欢迎见所未见，公子，您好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我看各位才子也是有备而来。今天您这身装扮很熟悉，感觉是没错。今天我是纪灵小不懂，神神气气，神神气气，不懂老师辩驳最流利。那谢谢四位老师，请台侧留下您的一张宣传照，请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掌声有请刘备光速。啊！刀下留人呐，把自己留住啊！这下我就啪！这。欢迎欢迎，啊，这都是带礼物过来的，欢迎各路大侠。这位九溪大侠应该是最终累死沙场。哎呀，来来来，哎呦，来，各位大侠给我们好好的介绍一下今天的。刀下留人呐，原来是六个人来的是吧？对对。半道砸了啥？跟大家好好聊，为什么今天会带这些东西来？我这个寓意特别明显，因为我在家玩电脑的时候，总会看到那样的画面。大家好，我是渣渣辉。Standing by。四兄弟就来考我吧，全新游戏，全新装备。上线赠送元宝。哎，不要不要不要误伤大哥，不要误伤大哥，好，注意安全。哎，大哥，那姐说一说自己这身装扮。我哥完全是凹造型，就整个的造型感看上去。你呢？我当模特有碰。好，迈着他拽拽的步伐，然后身上呢是一款比较浮夸的一款项链，它是由九节鞭改变而成。Cool。吴老师，您是要来一段九节鞭吗？来来来，来这样，我们都离大哥远一点，好不好？避免非战斗性减员。好，喂，之前要不要那么远？不好意思，我有点害怕。好好，哎，你退一点。有练过，哇！有练过，哇！帅！见好就收。